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秋冬季节呼吸道疾病高发的季节，很容易风寒、咳嗽、感冒，老是有痰，吐不干净，而且有白的，有黄的，痰总是一股一股的往上冲，躺着不停的咳嗽，特别的难受，睡觉睡不踏实，站也不行，坐也不行，让人比较痛苦。那么这些痰如何来的？中医常说，怪病由于痰作祟，痰随着我们的气血运行，到达各个身体的地方，影响我们的气血通畅，导致各种各样的疾病。很多人有咳嗽的症状，因为有痰咳不完，有的时候稍微的吹一风，就能够感受到身体加重，而觉得痰堵在胸口闷得慌。为了除这口痰，平时是不是都少不了的吃一些化痰药，但是还是除不干净。尤其是小孩子、年龄大的人，一到天冷的时候特别的遭罪，因为阳虚体寒，身上有寒气，阻隔了我们身上的阳气，我们身上的湿气老是除不干净，而且容易聚集在一起，形成了痰饮或者是痰凝，从而会导致疾病。对这种情况，我们要温肺化痰。今天给大家分享可以化掉全身的痰咳。我们来看一下小英的制作方法。陈皮性温，服用陈皮泡水可以通气、健脾，能够解腻化痰，可以止呕。如果我们出现了咳嗽、痰多、食欲不振或者消化不良，这些问题都是胃部的疾病。我们用陈皮泡水可以很好的促进身体的恢复健康，而且陈皮还有挥发油、维生素，服用陈皮泡水可以美容养颜的作用。因为陈皮含有大量的有利于身体健康的维生素 C 以及香精油，平日我们可以用陈皮泡水，不仅可以达到提神通气的作用，而且能够气味更加的清香。陈皮还能够用来炖肉，可以把肉去味增鲜。冬天这个季节天气寒燥，我们泡陈皮茶水喝，可以温暖身体，把身体的毒气排出体外的，这样能够特别好的促进体内的内循环协调，皮肤会越来越好，人也会越来越漂亮。假如你身体出现了感冒，会有咳嗽的情况，那么把陈皮放入锅里面，加入水焖煮，再来一点冰糖，可以帮助身体发汗，而且能够快速的把身体的毒气排出去，使我们身体恢复健康。再准备罗汉果，罗汉果性味甘凉，归肺肠经，属于止咳化痰的药，主要功效能够清肺、利咽、化痰、润肠通便。常用的方法，把罗汉果饮用泡水。我们喝罗汉果的好处很多的，喝罗汉果水能够清热凉血，因为罗汉果味甘凉，能够清热凉血，对于痰热、咳嗽、肺热都有好处。第二是可以清咽利喉，罗汉果能够清咽利喉，比较适合平时讲话多的人使用。如果你喉咙感觉不适，可以每天用罗汉果泡水，对慢性咽炎有帮助。慢性咽炎患者可以每个星期服用一个罗汉果泡茶，对嗓子进行保养。第三，能够降血糖。罗汉果虽然很甜，但不会产生热量，这个甜味来自于酸甜类的化合物，特别适合糖尿病、高血压、不易吃糖的人群使用，而且能够起到很好的抗氧化作用。罗汉果中的糖能够降血糖的功效，所以我们使用罗汉果很不错。百合含有的多种维生素，胡萝卜素，百合含有的淀粉、蛋白质、脂肪及钙、磷、铁、镁、锌、维生素 B1、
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C、泛酸、胡萝卜素营养素。有神经衰弱的朋友们需要注意，吃百合对神经衰弱有很好的效果。如果你觉得有记忆力衰退、头晕眼花、晚上睡不着，那么吃百合来调理。吃百合能够调理自己的心态，如果经常锻炼身体的，这样会比较好的更快。如果出现了心跳、心慌、心烦、舌苔发红、心神不安的人，也可以用百合，因为百合有宁心术功能，使用百合泡水可以缓解以上的情况。有一类人言语低沉、呼吸微弱、舌干口苦、食欲不振，这个时候可以多吃百合煲汤喝，能够缓解这些情况。如果出现发烧的情况，特别由体内虚弱导致的发烧，可以吃百合缓解。百合有消炎的作用，如果发烧的时候、感冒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吃百合。苹果中含有的葡萄糖、果糖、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苹果酸、柠檬酸、钾、钠等等，所含的营养比较全面，容易被人体消化吸收。每天每个人都需要吃一颗苹果。老话说，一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我。苹果有很多的营养功效，而且可以美容养颜。吃苹果能够防治高血压，因为高血压的发病与钠盐的堆积有关系。有的人摄入的盐比较高，会导致高血压、冠心病。苹果含有钾元素比较高，可以把人体血液中的钠释放出来，有利于降低血压。吃苹果还能够缓解便秘，特别老年性的便秘。我们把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煮好我们可以直接喝，不需要加入其他的材料。橙皮可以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，罗汉果能够理气健脾、祛湿化痰，又能够润肠通便。苹果也能够理气化痰的，而且能够止泻。百合可以润肺、消炎止渴。这种食材混合到一起，对于清肺热、止咳的功效比较好。中医角度上来讲，罗汉果也能降血脂、降血糖的，所以经常使用这道茶水特别的不错。经常吃一吃，喝一喝，对我们的喉咙比较舒服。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。真心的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